光，但是没想到啊，他现在玩的特别入迷专注。他的注意力只能在手上，所以凡是手操作性好的孩子，注意力都高度集中，而注意力好的往往是学习成绩的重要的品质。不要用娱乐的方式来替代陪伴，比如说跟孩子一起就是看电视，跟孩子一起就是打游戏，OK， 那种感觉下他感受不到爸爸的陪伴。当一个爸爸的角色在家庭当中缺失，或者当一个爸爸的角色在家庭里变得是疏远的、暴力的、让他害怕的，他心中并不爱他的爸爸，或者并不敬佩他的爸爸的时候，这个孩子会极度的缺乏安全感。孩子心心念念的赛车闯关玩具终于到了，别提他有多开心了。他是通过控制方向盘避开来往的车辆，如果撞上了就停下来，不仅能锻炼孩子的反应力和专注力，还能提升手眼协调能力。有了它，手机电视都不看了。快车年货节有活动，给你家娃带一个吧。There once was a ship that put to sea, and the name of the ship was the Billy O.T. The winds blew harder, bowed it down below, my bully boys blow. Soon may the wellerman come. 如果你家孩子也喜欢玩方向盘，赶紧给他安排这个赛车闯关，坐在那里不吵不闹，安安静静玩了一上午，也不嚷嚷着玩手机游戏了。我做我的饭，他闯他的关卡，既培养了孩子的专注力，还锻炼宝宝的手眼协调能力，还能模拟一键启动、挂档行驶、按喇叭上路，还有各种汽车音效和音乐，没有哪个孩子能拒绝吧？不要一做饭就给孩子看手机看电视了。我给他买了今年爆火的赛车闯关大冒险，他一玩就一上午，越玩越上瘾，就跟在开真的方向盘一样，既培养了孩子的专注力耐心，还能锻炼他的手眼协调能力和反应能力。上面还有早教，有音乐、古诗、故事和百科。这回电视、手机都不看了，真的太省心了。这款赛车避障游戏机不仅可以让孩子放下手机，还能锻炼孩子的反应能力，提升专注力。钥匙一键启动，按喇叭快速上路，快速躲避障碍物，非常考验宝宝的动手能力和反应速度。按这里还有古诗、故事、音乐等，让宝宝远离手机，快乐成长。家里有宝宝的赶紧安排起来吧。孩子心心念念的赛车闯关玩具终于到了，别提他有多开心了。他是通过控制方向盘避开来往的车辆，如果撞上了就停下来，不仅能锻炼孩子的反应力和专注力，还能提升手眼协调能力。有了它，手机电视都不看了。快车年货节有活动，给你家娃带一个吧。There once was a ship that put to sea, and the name of the ship was the Billy O.T. The winds blew harder, bowed it down below, my bully boys blow. Soon may the wellerman come. 如果你家孩子也喜欢玩方向盘，赶紧给他安排这个赛车闯关，坐在那里不吵不闹，安安静静玩了一上午，也不嚷嚷着玩手机游戏了。我做我的饭，他闯他的关卡，既培养了孩子的专注力，还锻炼宝宝的手眼协调能力，还能模拟一键启动、挂档行驶、按喇叭上路，还有各种汽车音效和音乐，没有哪个孩子能拒绝吧？不要一做饭就给孩子看手机看电视了。我给他买了今年爆火的赛车闯关大冒险，他一玩就一上午，越玩越上瘾，就跟在开真的方向盘一样，既培养了孩子的专注力耐心，还能锻炼他的手眼协调能力和反应能力。上面还有早教，有音乐、古诗、故事和百科。这回电视、手机都不看了，真的太省心了。这款赛车避障游戏机不仅可以让孩子放下手机，还能锻炼孩子的反应能力，提升专注力。钥匙一键启动，按喇叭快速上路，快速躲避障碍物，非常考验宝宝的动手能力和反应速度。按这里还有古诗、故事、音乐等，让宝宝远离手机，快乐成长。家里有宝宝的赶紧安排起来吧。